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八哥。今天我们这边下雨了，今天雨下的非常大。今天还没法出去。本来我想到镇上去买点东西呢，这个雨太大了，没办法出去，就只能在家里面待着了。明天晚上的话，我就要坐飞机去昆明了。昨天我订了去昆明的飞机票，所以明天早上我都准备出发了。到昆明，然后从昆明的话，到时候再到河口，再到越南去啊。今天最后一天在家里面待，然后我今天的话，我好好休息一下，好好的在家里面准备这个东西啊，把这个准备工作做一下，然后明天早上的话，我就准备出发了啊。在家里面待了差不多整整2-3个月了，说实话待不住了，真的待不住了。待在家里面没一点意思。因为最近也没上班啊，前段时间干了一段时间临时工，后来这段时间也没上班，待在家里面，每天也没什么事干，每天就是直播拍视频，拍的这个视频也没什么播放量，然后直播的话也没什么流量，也没什么人气，礼物也不多，再一个在家里面也找不到对象，所以在家里面实在待不住了啊，真的待不住了，待这几个月把人待得闷的，所以过完这个中秋节，我现在就准备出去了，明天晚上先到昆明，到了昆明以后，然后现在的计划就是先到越南，然后从越南再到泰国，目前就这样打算的。在家里我也不知道拍什么视频啊，在家里说实话真的，不知道拍啥视频。在家里每天就是拍这些吃饭。然后还有家里面这些风景，这拍这些都没什么意义，拍这些也没什么播放量，也没有什么看点，所以我觉得拍来拍去真的没意思。今天雨大得很，还没办法出去拍视频，只能在家里面这样随便拍一下，简单拍一下，待不住，所以明天的话我就出发了啊。到了昆明以后再说。一会儿的话，我下去吃点饭。今天中午做的是个糊汤，我一会儿吃这个糊汤，然后等会儿我再准备一下明天去要带的衣服，还有一些其他的日用品，然后准备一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中午吃的这个糊汤，吃一碗糊汤。今天最后一天在家里面吃饭了，明天的话就要去昆明了。这个土豆，这个红薯，好吃，好吃。好吃多吃一点。好，好。连着。就这不是这我就弄去，上我就弄去，这咱上我就弄，算弄，说，咱弄里边算弄我弄。
吃完饭然后再吃个香蕉，饭后吃个水果。本来说吃完饭吃个苹果呢，但是苹果算了不吃了，吃个香蕉。刚刚我准备了一下，把该带的衣服，还有一些日常用品，全部都收拾好了，在包里面装着。这次的话，我就没有带太多的衣服了。带太多衣服的话，就是个累赘。上次去老挝的时候带的衣服太多了，这个包里面装的满满的，最后扔也不是，不扔也不是，哎呀，带着又累人，扔的话又舍不得，又觉得太可惜的。上次我这个包装的非常满，装的整整是一大包。这次我就装了半包的东西啊，就装了一些短袖，其他东西基本上没带。到时候需要的话过去的是再买。带的多的话，到时候是个负担，也不知道能不能用得上。因为东南亚那边天气比较热，我也没有带厚的衣服。上次去冬天的时候穿的厚的衣服太多了，后来光那些厚的衣服就装了整整一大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刚刚吃过饭啊，刚刚在楼下，然后把饭吃完，还吃着水果。现在上来我把那个东西也收拾好了，该带的衣服还有这其他东西都准备好了，全部都装到包里了。明天的话我就准备出发了啊。好，今天视频就拍到这里。明天到了昆明以后，再给大家拍视频。好，大家拜拜。